我说你帮我把鬼拧开。就算平凡如初的那一连串缠，我们的故事。以后你的棒棒糖都承包了。穿越歌声描绘句句契合。 多少月月月，谁到故里我别退缩。那些因声而动的，是我的心，是我。何心蝶，开门！何心蝶，别敲了，你是不是有病？大半夜敲什么门啊？又不能自己按密码开门啊你！ 不是你大半夜刷什么酒疯啊？你能不能喝多了爱去哪去哪？别给我回家！我愿意去哪去哪，我愿意什么时候回什么时候回，你管不着我。不，乐意管你。是神经病，冰糖的砸坏了你赔啊！有病！回来。你让我回我就回啊！你猜我今天喝多少瓶？你猜我今天喝多少瓶啊？还喝多少瓶？喝多少瓶？20瓶至少。哟。 吹牛吧，二瓶，你平时喝5瓶就得吐出来。帮我把水拧开。给你脸了？你喝多了不能自己拧，你手残疾，你废了。我说你帮我把水拧开。是不打开怎么喝？不打开怎么喝？一个塑料瓶，软盖。 你不打开怎么喝？你不打开它根本喝不了，废了！拧不开就瓶盖人都废了。你帮我拧开好不好？你不拧开它真的喝不了。怎么了？你别哭啊！ 干嘛？我求求你！你怎么了，周王婆？你把瓶盖打开。好，好的，我给你拿个新的，我给你拧。你帮我把这个瓶盖拧开。我给你拧，我给你拧开了，我已经拧开了，你喝吧，你喝。 说，好不好？我求求你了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我真的不知道。